好，各位同学，接下来我们分享另外一个音效做成的音乐那它是用公鸡的叫声然后模拟一些音符做出来的当然也是各位的学长学姐录的，一样公鸡叫声，我们去找手动公鸡叫声，泄露天机。还有一个什么欢迎光临都跟鸟有关我们先听一下，真的还蛮好笑的。好，这个想必大家一定有那个what the fuck 的那种感觉。好，那公鸡叫就是这个有个欢迎光临，然后公鸡走进来，然后就被剁了，然后那个噔噔噔噔噔噔噔，因为它那个勾勾勾的声音很像那个噔噔噔噔噔噔噔，然后我就把它当做主题写个音符，对，然后就是这么搞笑的歌。好，那搞笑完那你们的学长姐更搞笑天哪，真的是有点可怕。好。好，然后这个好，好，就大家发挥创意吧。